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今天在小河边发现了一种长得特别奇怪的植物，它只长杆子不长叶子，我们这边叫它光杆司令单身汉。一起去看一下。这边草丛里面有一大片，看的不是特别的清楚，我拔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种植物啊，它的学名叫木贼，很多地方叫它结节草，长得像不像缩小版的竹子？这个结节草，它一节一节的，这个节是可以拔出来的。这个结节草，它里面是空心的，拔出来之后还可以把它接回去，特别的好玩。它不仅好玩，还是一味很好的药材。外用的话可以治疗跌打损伤，内服的话可以清热利尿，祛痰止咳，对于咳嗽、支气管炎有很好的帮助，还可以明目。现在经很多学者研究证明，这个结节草的提取液还可以治疗牛皮癣。你们那里有这个结节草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给丽丽留言。